哇，完美的进场机会，怎么搞的？460进场不了啊！马上秒速换成一个移动啊，网路。我直接呢，回来了，归位了，直接把对面达尔西先收掉啊！看到这个一下一技能先过去，还有一个大招上去把你收掉，还有一个皮皮吗？啊，这个梦啦，滑网路是什么感觉？恋爱的感觉啦！这里看到上路有集结，马上过去救我们的艾罗小兄弟，大招上去2技能刷新，把对面艾米丽直接收掉。队友几乎团灭，直接蹲对面的蓝头把他收掉，再一个大招把对面貂蝉直接收掉，不怕他的控制。这里看到貂蝉先把他收掉，还有一个一下直接越塔把他收掉，做到一个双杀。这里看到上路又有集结2技能先往前，然后一个大招上去，又是艾米丽，又把你直接收掉。这里反完对面的蓝 buff， 看到对面很多位移的这个蓝朵，位移有用吗？直接大招粘上去把你收掉。那我教大家呢不用学费，可是呢请在下方现在点个赞哦，大家，你的小小的点赞对我来说是最大的支持，对，就是你哦，小兄弟。本节目没有人赞助播出。Hi everyone， 我是 Matt Team 的我，这次带来的是企鹅走中路的一个实战解说。那如果还没订阅窝窝频道的话呢，请先订阅，要不然的话就是去一个叫你上 S 的方法。那如果呢你也玩过企鹅，或者是玩过中路，请在下方点赞。那如果你是喜欢玩其他路、其他英雄的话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喜欢玩什么路、什么英雄。我的话也尽量会出那个英雄的实战解说来给你看哦。那企鹅这个英雄呢，他很多小兄弟拿他来打野，其实他呢是有一个错位的选择，就像达尔西一样，他可以走中路。我们第一波兵线清完之后呢，看到上路有集结，清完中兵就转上啊，清中转上，然后就看一下，不用我们的艾罗小兄弟直接单杀了对面的艾米丽，不错。那这里我们想要去反对面的这个红 buff 区，那看到艾罗小兄弟没有要进场的这个意思，再加上貂蝉直接呢往他们的红区啊，所以这个就是要多看小地图了。如果不为意的话呢，可能对面貂蝉一个2技能冻住你，然后对面达尔西赶到过来呢，艾罗小兄弟又没有要进场的话，那就很麻烦了。那在对线上面呢，一开始我们不要太过激进，因为对到貂蝉这种英雄，你一旦给他他的手呢是很容易能够勾得到你的，反倒是你清兵线的能力呢，却没有这个貂蝉来的那么的好啊。因为你2技能呢，前期不太敢直接往上踩，那没所谓。这里直接看到这个一下的这个宠物，那我们这里怎么一直点这普攻都没有反应呢？大家待会就会知道了啊，这个 WiFi 突然间就跳红色了，那没所谓啊，待会我们又会切成一个流动数据，那就会比较顺了。那这里呢是打不成的啊，打不成的这一波，那只能把对面比方说辅助收掉，可是如果其他英雄都归在塔内的话，那就很难这么的越塔啊，尤其是我们企鹅，在这个时间点我们是没有大招的一个状况之下呢，其实威胁性没有到那么的大。如果我们刚刚4等，绝对就进场了。那可惜没有4等，那没所谓。那这里呢，我们直接把这个蓝 buff 拿掉。那要注意哦，为什么我们可以把这个蓝 buff 拿掉？是因为我们这一把打野呢是一个瑞克，所以呢，你选一个企鹅拿来去走中路的话，要很注意啊。你的打野小兄弟是不是不需要蓝 buff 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恭喜你了，就可以选一个企鹅这种呢很耗蓝的一种英雄来当一个中路法师的走向。那现在到了4等，那就不一样了。可是看到打野小兄弟还没有要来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就不要先进场去这个下路那毕竟对面打野是人头不知道在哪里现在看到的话呢，发现中路又不在，那就可以进场了那就这里就可以看到这个要进场的时候我们现在还好，
可是现在的马上呢就有一个红色的信号，那没所谓，马上把它换成这个流动数据啊，停一停，换成一个流动数据，然后就可以了，大杀四方了，直接呢一个技能往上，2技能又刷新，然后把对面的大西直接2段技能把它收掉，再来一个一下月塔把它收掉，做到一个 double kill， 还有一下的这个宠物啊，这个梦梦啊，差点说成皮皮啊，太像了，那也把它收掉啊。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去尝试的去看对面加的这个蓝 buff， 把下路呢直接 gank 成功的时候是可以去拿对面的这个蓝 buff， 可惜队友没有要去这么的入野的话呢，对面也在一个复活的状态，那就算了。那这里呢，我们持续的去清理这个兵线，然后呢，其实用到奇尔的话呢，是很容易对付对面的貂蝉的，因为你2技能呢有一个很远的一个位移，大招呢又是免控的一个状态啊，所以使得奇尔这个英雄妮娜选他来打这个貂蝉是很好的。那这里我们先把这个蓝 buff 拿掉，因为我们的蓝量呢不是很足。然后看到艾米丽在这个中路，这里我们要把这个兵线先整理，因为呢看到我们的埃罗还没有下来，那如果艾米丽直接把这个中路外塔拆掉，也不是说不可以的，所以先把兵线整理掉，再轻中转下往下路呢，直接一技能，这个最远距离先把对面的貂蝉收掉，还有对面一个这个一下做到一个双杀啊，可惜这时候对面的兰多刚好赶过来，没所谓，很赚啊。我们有了蓝 buff 之后呢，其实除了是能够让我们的奇尔不缺蓝以外，最重要的是它的这个冷却的缩减啊，使得奇尔这个英雄技能可以不断的刷起来。那这里呢，就是要不断的去看这个小地图，看到上路有集结啊，然后呢，我们看一下进场的机会啊。看到这梦梦不要打，直接大招对面的这个艾米丽，然后一个一技能搭配队友就把他人数收掉了。那这个时间点呢，我们还没有大招，那没所谓。这个消耗对面血量的机会呢，也不要浪费。然后画风一转呢，这里我们直接到对面的这个蓝 buff 区呢，把对面的蓝 buff 直接拿掉啊。这个要算好对面的蓝 buff 什么时候重生，然后看到对面的这个兰朵直接2技能加大招把他就秒了。其实兰朵这个英雄呢很怕我们奇尔这一种英雄的即便你怎么的秀这个很多小兄弟看到一些兰朵很秀抓不到，一个奇尔就搞定了自动追踪这个就把你抓了，这个兰朵小兄弟。就有点像莫拉的这种感觉，你开大招，莫拉你回到原点吗？那还是直接大招也会跟着你回到原点那这个时间点我们已经做到一个610的一个战绩了那这里看到呢上路有集结看一下，先不要进场了，一个闪现直接逃了，因为呢这个。进场我们的辅助引金呢没有掉，而队友刚刚还没有赶到过来的状况，直接呢这个时间点进场，什么感觉？还有直接换掉对面5个英雄什么的感觉呢？恋爱的感觉啦，就这样了超爽的。这个英雄就是
怎么说呢？如果你玩的这个英雄玩的熟的话呢，他绝对是在这个版本很强势的一个英雄。因为之前呢，我都不会推荐大家去用，因为他没有改强之前呢，就还没有那个沉默，就感觉就少了一点。这里我们使用一技能呢，是为了要刷出我们的这个密咒的被动啊，那打塔呢就会更加的痛。那瞬移有瞬移的好处，那清醒也有清醒的这个好处。像如果你带清醒啊，我们这里呢刚好被对面的这个貂蝉还有达尔西直接控住啊。那如果你带清醒就可以解掉，可是你清醒呢就没有那种逃生或者追人的一个功用啊。那各有各的好处，你看你的一个选择。那如果辅助在很确定这个辅助呢会出一个进化的话呢，奇尔这个英雄我还是觉得你可以尽量带一个瞬移。那清醒也是可以啊，两个技能啊，大家都可以自己去权衡，有利有弊。直接把上路兵线呢先整理啊，然后看到那个中路集结呢，其实这里就不该进场了，因为呢打野其实是在上路呢在分推啊。那刚刚呢也是没有艾罗伊的一个状况呢，就其实这里进场的话呢，就是一个没什么机会能赢的一个团战。那没所谓啊，我们还是尽量做好自己就好了。那这个英雄呢，刚刚说到为什么出小环球，然后因为他很快的出密咒之刃，而密咒之刃呢出了之后呢，整个奇尔的他的强化普攻就会使得整个伤害呢大大提升了。反倒是如果你一开始就想要先做大法球的话，可能到再过2-3分钟，你才会有机会把这个密咒之刃再出来，那整个发育节奏就可能没有带的那么的好。那当然你自己做了一个大法球的话，会很增加自己容错率，那就看自己的一个取舍啊，没所谓的。这里看到上路有集结，直接呢看到艾米丽一个大招上去啊，搭配队友直接把他人头收掉啊。这个就是呢，我们要不断的去支援队友，打到中路就是这样的，一定要去转其他路啊，不断的支援，不能就一直待在自己那条路。跟凯撒路很不一样，你可以自爆一路凯撒路。这里看这一波，蹲这个草丛，大招先不缴，把对面的兰多收下来，再一个大招把对面的貂蝉就收掉了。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扣着这个大招的一个原因，因为我们知道貂蝉还有它的这个控制技能，所以大招必须要扣着。然后这里呢看到上路有兵线，直接呢又是我们说的刷起我们密咒的这个被动，然后呢不断的去打这个防御塔就可以。其实中路高地已经不用了啊，然后这里不断的打这个塔，然后他想要踢我们开其他招避一下，然后把主瓦拆掉，赢得这场胜利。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Mac Team 的我。喜欢影片的话呢，别忘了订阅、点赞还有分享。